都不太会使啊。工凿啊，这个是主机，这个是托柄，这个是凿刀、凿柄。把这个配件先拿出来，这个是软轴啊，也简单的介绍一个这个。很多人说这个软轴和这个不会使用，说这个怎么卸掉呢？其实这个是最简单的哈，直接A 掉了。那这个方式呢也是很简单，直接就装上了啊。然后这一头呢，很多人可能说这个东西不知道怎么装啊。这个我们首先是把机器给拿出来啊，就是这个机器啊。把这个帽子看到没有？大家看到这个帽子没有？这个帽子一定要先拧掉啊。拧了之后呢，按住这个地方先松动一点啊。把这个轴心啊，看到没有？这个轴心一定要先卡进去一点，别卡多哈，只要能卡牢啊，按住这个位置，然后拧这个位置，拧，使劲的拧啊。拧紧之后，这个来拧上，这就很完美了啊，地方有点小，一定要拧紧啊，就很完美了。至于这个凿刀啊，随便拿个凿刀出来，拿一个平口的吧，就是这个凿刀怎么安装啊？也是同样的方式啊，这个看，直接把这个拧掉啊，拧松，也不要说拧掉，一定要拧松。拧了之后呢，看到没？它里面是有这4个缝隙的啊，把这个缝隙呢对准缝隙，直接给再拧松一点啊，有点干干了，直接给插进去啊，把这个给拧牢固。插进之后一定要给拧牢固啊，然后呢，把这个电源插上，把电源插上。机器呢，就给大家简单介绍一下，这个地方是开关啊，这个地方是调速的，正常的话我们调到一个3就可以了，开动开关。那么很多人会说，开动开关的时候，这个凿柄为什么不动啊？我给大家演示啊。开动完之后呢，我们来找一个小木片啊。开动的时候，它是不会动的。我们需要把这个凿柄这样对着木头用力啊。我们来看一下啊，不动吗？只要我们轻轻的一用力，看到没有？只要轻轻的一用力，非常的好啊。然后呢，我们来演示一下，这个可以直接拔掉，那么这个凿柄完事了。然后就是这个旋转手柄，它有什么用呢？它会实现一些打磨或者进行配合一些不同的工具啊。如果说配合磨刀啊，像那些磨针啊，它就可能会实现一个雕刻，如果配一些像什么砂纸圈啊、皮套啊，它可能就会实现一个打磨的现象啊。这个也是同样的方式，我们这个东西，比如说它这个缝也是个缝，一定要卡住啊。卡住之后，把这个拧松，拧松把这个装进去。装进去之后呢，要拧紧啊，一定要拧紧啊。这个是旋转的啊，刚才那个凿的。开动之后，你看先打磨这木的啊，应该能看到吧？因为这个是玉石打磨的啊，打木头的可能不太理想。像什么去锈啊，或者说打这个石头我们来打石头，那这样再一看的话，就很明显了。怎么样？棱角啊，打得圆润一些，都是非常好的啊。那今天这个木工凿咱们就演示完成了啊。全脸细纹，轻松淡腿。
欧莱雅玻尿酸紫熨斗全脸淡纹眼霜，高浓度玻尿酸配合玻色因，淡化眼纹、抬头纹和法令纹，带来全脸弹润柔滑。紫熨斗全脸淡纹眼霜，我们值得拥有。